你叫我三声圆圆哥哥，我就帮你过。圆圆哥哥，圆圆哥哥，圆圆哥哥，来吧。包丽姐是我的公主，最好了。来，尝一尝。啊啊！哎呦，圆圆，你看你把她惯成什么样了都。这女朋友嘛，就是要惯着，要宠着。别动，还没洗呢。不洗吗？我想吃。还撒起娇来了。喜欢。喜欢死了。对不起啊，我错了。你这样是犯规者。我不仅要犯规，我还有更过分的事。你不要生气了好不好？还疼着呢。还疼吗？还有一点。现在呢？不疼。我们和好吧。好，我们和好吧。我有东西忘记给你了。你还想拿什么出来气我？你看不到了啊。不愧是真的。滚了吧你！江小姐，这马总在我面前可没少夸你。但是呢，我这个人有一个习惯，以酒品论人。这杯叫做百花盛开。江小姐，这可是诚意满满了。袁总，马总派将军一个人去万波陪秦总了、啊。我听说他很不好对付，将军可能会有麻烦。秦总是我们 MH 的大客户，无论如何，秦总的酒肯定是要喝的。袁总，袁总，闭嘴！有人吗？将军。